为什么要把人民币放在冰箱里面动一动？这个作用真是太厉害了，解决了不少人遇到的烦恼事，一起来学学吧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明家魔法。现代社会手机支付已经非常普及，无论是在乘车还是购物的时候，大家都习惯于使用手机进行支付。但是很多人出门的时候，还是会随身携带一些现金放在口袋里，以防不时之需。不过，由于不经常使用，有时候就会忘记把现金从口袋里拿出来。在进行衣物洗涤的时候，很多人往往会忘记把口袋里的现金取出来，结果导致钞票被水打湿，甚至破损，这让人感到非常烦恼。尤其是当钞票被水打湿后，即使被晒干，也会变得皱巴巴的，颜色也可能会变浅，看起来像是假钞，容易被别人拒收，这会让自己感到非常尴尬。那么我们有什么方法可以使打湿的钞票快速恢复平整呢？我们发现钱被打湿后，很多人会选择把钱摊开，放在阳光下去晒干。这种方法虽然可以使钱变干，但是经过晾晒的钱币表面会出现很多褶皱，颜色也会发白。这样的钱再拿去使用的话，可能会让人误认为是假币。这是因为洗衣粉或者洗衣液是碱性的，纸币被洗晾干后不仅会皱巴巴，还会有色差，使用它可能会被别人拒收。打湿的钞票平铺在桌面上，用纸巾顺着一个方向轻轻擦拭钞票上的水分，然后准备一本书，将钞票夹在书本里面，这样能让钞票保持一个平整的状态。最后把夹有钞票的书本放进冰箱冷冻室里冷冻2个小时左右，这样就可以让钞票变得光滑平整，没有任何折痕了。冰箱冷冻的原理很简单，低温可以使纸张中的水分凝固，从而避免纸币因潮湿而变形或者发霉。不过，要注意的是，在取出纸币时，应该让其自然回温至室温后再打开，以免因为温差过大而产生凝露，导致纸币受潮。此外，也不要将纸币直接放在冰箱的冷冻室中，最好使用密封袋或者包裹好，以免受到冰箱内其他物品的污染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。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，谢谢大家啦。今天再给大家聊一聊，冰箱里放硬币有什么用途？在我们现实生活中，自从冰箱买回家后，大多数人连冰箱插头从来都没有拔掉过，因为冰箱里有食物，怕食物变质，所以就没有拔。但是有时候我们要外出旅游，要是我们旅游期间家里停了电，肯定是不知道的。今天就告诉你，在冰箱里放硬币，就能够断定是否断过电。硬币放在冰箱里有哪些作用？一、冰箱里放硬币可以断定是否断过电。我们外出旅游时，临走前可以放1枚硬币，放在冰箱里。首先用一个杯子装一杯水，把这杯水放进冰箱冰冻室里面冰冻，然后拿出来，找1枚硬币放在杯口冰块上面，再放进冰箱冷藏室里面。这样就可以高高兴兴的去旅游。等我们旅游完后回到家中，你把冰箱打开，把那个杯子拿出来。如果看见硬币还在冰块上面，原位置没动，就可以断定没有停过电，冰箱里面的东西也可以放心的使用。如果硬币到了杯子的底部或中间部分，就说明已经断过电，那里面的东西就不能够吃。原理是，如果断了电，冰块就会慢慢的融化，硬币就会往下沉，停的时间越长，沉的就越深。
如果硬币停在了杯子中央，说明停了几个小时后又来了电。假如硬币沉到了杯子的底部，说明至少停了1-2天的电。冷冻室最让人头疼的就是上面会结出厚厚的冰霜。很大的这种冷冻室的面积，结了冰霜之后，冷冻室的冷冻效率就会大大降低，同时它也会让冰箱特别的耗电。这时候我们可以往冷冻室里面放上几张这种厨房纸巾。厨房纸巾非常干燥，它可以吸附掉里面的水汽，这样我们冰箱的冷冻室就不会再结出冰霜了。同时我们经常冻一些包子、馒头之类的，就会有一些杂味，这样吃的时候就会特别难吃。纸巾放在里面不仅可以吸收水汽，它也可以吸附一些味道，这样我们冻的一些面食就不会有那种怪怪的味道，吃起来也会更好吃。我们每一次擦完冰箱之后使用，因为那个时候冰霜全部清除干净了。放了纸之后，您可以观察一下效果，大概每1到2个月左右换上几张纸巾。当然你也可以及时观察，只要发现这个纸巾变潮变湿，就及时替换，这样就可以让冰箱保持干燥。冰箱是属于一个封闭区域，所以我们往里面储存的一些食物最好也给它封上口，这样一些杂味、怪味就不会一直处在冰箱中，而且基本上有一点点水汽也都可以被纸巾吸收掉。像一些柠檬啊、橘子、橙子、柚子，还有菠萝、芒果之类的比较清香的水果也可以放到冰箱中。而像是打开包装的榨菜、咸菜，一定要把它的口折上2下，之后用小夹子给它密封好，再放到冰箱里面保存。生活中总有一些看似不起眼的小技巧，却能带来意想不到的便利。我们应该保持开放的心态，不断探索和尝试，或许就能发现更多让生活更加便捷的小妙招。所以，让我们在日常生活中保持着敏锐的观察力，发现并分享那些让生活更美好的小技巧吧。我是没有想到把钱放到冰箱里面作用这么厉害的，我也是今天是刚知道，学会就给大家分享了。以后家里洗衣服的时候不小心把钱打湿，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把钱修复，好像和新的一样，还是不错的方法，简单又实用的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视频分享到这里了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